是小雨的频道，我是小雨。相信大家听完前面优美的音乐，都知道我们今天要干嘛吧？没错，今天我们就是要来教大家如何处理碟刹的尖叫声。在开始之前，先带大家了解一下油压碟刹是怎么运作的。当按压刹车把手的时候，油管中的油会往前推送到卡钳活塞，活塞再推动来令片去夹住碟盘。当我们简单了解构造后，再来讲讲我们为何会发生尖叫吧。通常是碟盘或是来令片吃到了油污，这个油污的来源很有可能是卡钳漏油，或是换油的时候不慎沾到，也有可能是骑乘路线的脏水，或是不正确的保养方式，也有可能是被肥宅车友不断咸猪手然后造成的哦。哦，小雨，你换新车哦，还换碟刹呢，哦，这一定很贵哎。哦，这个碟盘，哦，也太大了吧。哦，这个什么做的啊？这个是不是钛的啊？那就让我们来讲讲今天要怎么清理吧。首先，我们来认识今天的工具：一双橡胶手套。这是因为人手上面通常会有油脂，所以戴上不易附着油污的手套很重要。碟刹清洁剂，这边千万要记得要看看成分哦，记得不能用到含油的清洁剂。我会比较推荐像这种主要成分是异丙醇的碟刹清洁剂。属于可以快速挥发的有机除油剂，然后是毛巾布，千万要用新的哦，用有油上去你绝对会崩溃。100号砂纸，总之就是粗的越对了，号数越小越好。然后也千万要记得是要没有用过的，在抽屉里拿的，你永远不知道前一个人拿去磨了什么东西呢。介绍完工具后，就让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把轮子取下。然后再把它的碟盘取下，在卡钳端把活塞推回后，然后把来令片取下，在毛巾布喷上碟刹清洁剂之后，开始擦碟盘。总之就是把它擦爆就对了，看我用力擦爆它。然后我们来处理来令片，一样先喷爆，然后擦爆。然后我们要剪一块，就是好用手磨的大小。差不多这样，然后会把它对折，这样。就是在磨的时候啊，我们就是把原本的最上面那层看起来黑黑的脏污，就是把它磨到会发亮。像这边是磨好的，而这边是没有磨好，你可以看到颜色不一样。我们就换这边。好，就是磨到像这样子的颜色就可以了。因为通常啊，来令片的脏污比碟盘要来的影响的大，所以我们来令片就是要好好的清理。
喷掉。清洁刷请拿全新的，不要拿平常清飞轮链条的清洁刷，不然你费了这么多功，油又吃回去咯。好，那我们就是擦爆加刷爆，然后喷爆那个一点醇。可以看看它渐渐变为它原本的颜色。好，把它擦干。好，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原本的颜色了。最后我们要来清理卡钳啦。喷一喷碟刹清洁剂，然后用毛巾布去把油污带走。接下来，我们将碟盘装回轮子上面。我们先将垫片和螺丝放上去，稍微锁一下。在锁碟盘的时候，记得要使用6芒星锁法，这样碟盘比较不会偏白哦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我们要让碟盘顺时针转一下，这样在刹车的时候才不会突然失去刹车。然后上扭一扳手，一样使用6芒星锁法哦。接下来把来令片装回卡钳，然后把来令片插销固定好。最后将轮子装回去，放入贯通轴后再锁紧。好，那经过一番努力，我们终于完成我们前刹的清洗啦。因为小雨在单车店啊，其实这个方式大概只有50% 的成功方式。如果说你的油在来令片吃得很深的话，那8成就是没救啦。所以小雨今天也不确定这个方法到底能不能成功呢？那就让我们来先听一下后刹的尖叫声吧，因为我们后刹还没清。来，后刹，哦。那紧张的时刻到啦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刚清完的前刹，究竟还会不会尖叫呢？来，前刹，哦，有听到吗？有听到吗？好了，希望这支影片有帮助到你。如果你有什么更好的方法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哦。我是你的不专业技师小雨，我们下次影片见啦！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，并分享给你所有的车友。如果有什么喜欢看的主题，也欢迎留言给我们哦。